Hello， 各位网友，大家好，我是白同学。白同学今天要来拍赛八片，怎样？就是我那一台车啊，去修理那个传动轴，终于修好了。然后最主要就是说，没有讲我较无时间，然后就是丢给店家，也不让他赶时间，叫他帮我处理好。然后今天就是借这个机会跟陶山作业加出来了。因为我那一台车，另外那一台小红，家里人开出去玩，然后我就是没有车，今天就是又开着一台老兵出来啦。因为300公尺后，卖差测速照相，限速70公里。我们就是开省道，你这内底还有迄侦测的600公尺后，雷达测速照相，固定测速照相。无你这导人咧挨是啥咧挨的？固定的。固定伊迄个本身卫星导人咧挨就对啊。惊到你有听无？因为阮娘这助理有伊也无要露脸。300公尺后，有固定测速照相，限速70公里。我跟你讲，白同学选的计划案啊，你甲看这个，我怎么民雄要甲迄种大林这个路段有无？那行无200公尺呢，上机2、3机啊，这样袂输足欠钱的啊。我等下到迄个我的秘密基地了时阵有无？我就是大概脑方便的话，我得把车子顶起来看维修的部分是哪边，分享给同学看，然后在道路上试驾一下，看它的异音敢真正有无有。好啦，到啦，要个足久回了。好了，先这样子。来，白同学到了现场了，有整理的东西都在这边来，镜头过来拍摄一下。伊这个部分有无？我问头家啊，他就是这个东西坏掉了。伊内底你要看这个珠啊有无？伊这万向接头内底，正常珠啊安尼白金有无？伊有会翻乌，但是内底这拍筋啊叫破的，维护拢食了，所以内底就会那个敲木有声就对才出来，咕咕咕咕。然后这个中间的吊架就是在这边，你运镜好水水哦。因为这我有顺便换新，这一个缸啦，就直接换新的。然后前面的那个传动橡皮，你要看。大概就快裂掉，一般是差不多，因讲是要10万换一盖啦，是还 OK 啦。它是装在这边，就从这边进去啦，连那个变速箱，这一支就是为了引去台北场买的，然后就是直接拆这个头，状况好的直接直上把它干过去。因为老板我有甲伊问伊讲，这条来经历有无？起来时阵若架了线头无准，车座也晃动的。还有这边。伊这原底是，像迄货车有讲一个4型扣，这个它是没有办法拆的。你若讲硬甲拆开有无？伊才就是要用迄鼓啊封起来，甲顶掉，这样的精力不好势做晃动。后来就是刚好买这只状况不错的，然后这个部分把它直上，然后这个耗材换新，换新，然后那个差速器的油就顺便换掉。然后废话不多说，白龙学先来试车才讲。行，开始试车吧。来，进来体内了。足久无进来这个大老婆体内，一样钥匙拿起来把它干进去啦。1、2、3啊，1格、2格，发动。敢若赞尔。白龙学即马动袂掉，就想要去甲灵性甲操一下，先来找一个空旷的地方，小来甲吹一下。看赞哦！那个打巴库的那个钉的声音不见了，慢慢的把它撸出去啦。来，我们出来一个空旷的地方，开始把它吹了袂歹，那个里面中传这边晃动的感觉都不见了，而且内底嘛无什么怪声。你听到前面恁皮轰轰轰，那个可能是我前面那个哈呼或者是那个没讲恁那有跳火那种共鸣的声。反正就是那个传动轴的部分已经解决了。下梯下地，白龙学起来伤久无驶台车，驶就像足爽的。所以那个大老婆很久没有去操它，久久啊把它搞出来，食一下饭也袂歹。好了，白龙学大概要绕回去跟老板结账一下啦。人讲出来户籍，然后后续有一些。那个免讲，我借一下，等下借一下顶高机油，我来翕迄个底盘，我到底换了什么烧，然后那个差速器的油，那个时候还没有换，我再顺便跟他讲一下，那个过程，从他分享同学看，当然嘛是爱多人内底会用啦，希望有空啦。袂歹，试安尼满意，记得出来要付钱啦，要来结账啊，惊到。
来，后来把他们借那个 jacky 之后顶起来，我们来看它的该冰里面到底这次维修什么东西。来，镜头过来，我这个回头不要去撞到了。来，这个所在都差速器嘛，就是它这个回响头这边多咧起巡，我是感觉袂震动。啊，里面那个吊耳我看对这改编到翕袂着，应该翕袂着吼。好，无要紧。哦，你那烫着，嘿啊，迄个做综艺汤，啊，过来。 黑六角橡皮，这个定期要换的。哦，这多塞做小这么摸会变铁板烧。哎啊，这个大概换完之后，塞这超几公里爱换啊？平均敢走10万？有哦，有哦。你若顺顺啊开就有啦。好。啊，然后大细60可能足紧。好，然后它这边呢、我这个电线的包皮有被这个迄个黄铅杆逮着哦。尾来内底一个专业人士师傅甲我讲，伊个包皮破啊，然后我把这个包皮移出来锁住，因为。 挺起来时吼，迄种白龙雪无注意到，伊这也活动，黄金杆放那个向前面赶过去会压到，哎呀，大概就这样子。然后那个差速器的油，我顺便要叫那个老板帮我换掉。好，来开始，来啦，进来。就是这个阿兄甲我发现到我迄种接地线的，我迄个包皮去磨掉啊，我就感谢你。然后他那个差速器示范，顺便让他入境，有同意啊，无马赛克会使哦，航空版的哦。有欠切啊，我想要介绍一下。免啊哦，好来开始，来那个镜头给我。这是几号的14诶。哦，14的嘛吼。好，啊这油器要用拍的嘛。嘿。哼，真专业呢。安尼甲你拍，你有感觉有一种足快感的感觉哦。足紧张诶。卖紧张啦，第一届都蛮紧张。那个之前同学跟我讲，后来那个差速器的油才想到我拢唔捌换，嘿啊。啊，这真正就像人讲，拍到尾这个小穴也抹出来，油多好嘛。安尼算清气还算乌？算乌。安尼算乌嘛？奇怪，你会那行诶啊？我唔知影呢，但是。结果这种会算德国内底上好的啊，敢是？规条咧真直接好算咧。来，你看，你看，很好玩呢，买个笑，哎呀。然后它，那个迄起啊有味有够臭的吼。这边的小雪嘛，较关心者啦，哎呀。我今日换主色。这敢就需要搁用迄啥风枪落甲雾转较出来？免，唔免啦，互伊自动下完就好嘛。我来翕内底内部生算安怎？我翕袂到。来，差速器的内部长成这个样子，真好看呢，好胜。来，我们助理建议说，我来看这个油有没有多脏，来看一下。我唔知这色到底有正常哦，因为差速器的油我记原底嘛是较透明的。哎呀，但是迄起啊油的味有够臭的，可能拢变质去啊，哎呀。但是因为后面它机械在运作是比较没有较简单，我是感觉这种油来讲是较无间接迄种危害啦，我是家己感觉啦。你咧讲问看油要用一般是合成的，我拄有大概请教迄师傅，伊讲迄个全合成的时候就75巴氏嘛，对嘛？我记忆力足歹，上好就感觉刮出来。好了，那这个要用打的上去，筒子就像这样，就这个然后它打的时候。就会从这个小穴把它送进去啦，所以这边要先收起来嘛。就这样拿上来，勾起来有这是真好线勾的。对啊，正常油安尼透明对啦，我刚刚那个真的是太黑了啦。拍到会全部都满出来啊。这就是人迄较早有古早迄种咧翕迄种水井那个感觉啊。内底这超1公升哦。2公升。2公升哦，无要搁加嘛。它射到一半射完啦，再补充一下。然后这一次的油就是用75、140，来第2次补完要再把它射进去啦，因为刚刚那个里面的油都没有了。这是几公升啊？2公升。2公升，这是看家呀？差不多。580块。大概2公升啦，系啊。这叫做水车姑娘，因边叫做水车男儿，系啊。
哦，出来了，出来了，紧封起来嘛。嘿，好，这样就好了。我这有影油给炒够济呢，然后把它锁上。这种的时候按的，而且免伤按的。好了，谢谢啦。还有细细的袂歹呢。我看你真正专业呢，惊到。所以说有时候店家在维修有没有细心看这个就知道了。哎呀，来，助理帮我翕一个。谢谢合作。哎呀，好，我穿落来，我后壁像迄个啥，等于若阁有一寡细节细条，我再甲同学分享一下吼。先这样。哦，出来付钱付完啦。哦，好佳哉。哦，天公伯啊保庇啊，阿弥陀佛咯。同学一定最好奇的，白龙雪这盖维修的过程大概花了多少钱？然后我回去大概回家简易的分享给同学一下。哦，我要先晒灯啊，因为最近工作真的非常忙。哦，带个试高速的，高速过才有过关的啊。但是我是感觉应该 OK 啊啦，白龙雪也袂伤鸟小，嘿啊。来，现在准备要上高速公路，要回家啦。哦，我是觉得说这样整理起来再跑应该是 OK 了啦。以白龙雪第6感，哎呀，哦，好佳在白龙雪这小白兔这个业着先较细个，好，不然以后业着大个，我就真正哭出来。哎呀，因为白龙雪哦，真的生活非常的困苦。好了，我现在把那个镜头架设来这边，来，我干嘛出谁？来，注射完了，应该甲吹落去。手摇，等一下开100不会晃动就成功了，因为那个传动轴伊咧细和米相无关系啊，伊的转速比啊和车速有关系。有嘞，目前时速到了90啊，90还不会晃动，然后100，哦水，100都没晃动。然后我们把它开在那个110好了，哎，水 ，OK， 来，我关掉，我有什么怪声哦？哎，目前110在跑，那个车内的话，完全没有觉得有晃动的感觉，所以我就觉得这个开这条钱，我刚算开啊袂歹啦，就是觉得很有价值。哦，回去的话再整理一下，分享给同学，我再用补一下啊。哦，同学，那个车子修好再开真的是非常的爽。我大概分享一下我这次维修什么东西。那个传动6角橡皮换新1个，然后传动轴中心吊架1个，中心传动轴万向头中鼓1个，然后差速器的油2公升哦，全合成的这样换好，就是这一张啦。然后为什么我要拍这个安全距，你知道吗？因为这个。店家首先我先感谢他，要让我在那边部分拍摄，然后底下给感谢一下啊。因为修车的部分一样都是传动轴坏掉或者是什么地方出了异音，不同样的车它出现的点故障的那个零件的部位，很少说会一模一样的。所以我跟店家沟通之后，我感觉讲还是一样拍个安全距离给同学看就好了。简单讲，这一次我全部换这些东西，维修1万元以内。就把它完成修好了让那个我这个拍摄影片让需要的同学可以做个参考。当然我修理起来，没来讲我是改感觉做满意啊，但是怎么讲？因为每一台车的车况都不一样，而且每个店家在修，他们的收费标准跟他们遇到的困难都不一样，所以这个收费的部分，我就大概抓个区间分享给同学，让这个修车的朋友跟保养厂他们有一个比较好施工的空间。较袂刚刚讲白龙雪修偌济啊，要对偌济。也许我维修也不是便宜，也不是最贵，但是我是觉得说找对店家，然后有针对问题点维修好，这才是白龙雪拍片这个影片的这个分享的宗旨分享的同学节目最后记得安怎讲落去。音乐白龙雪这个就是好了，记得订阅啊！感谢同学收看拜拜。